呀？口还不错吧，但是呢，你看都是这样的小鱼。哦，借我点饵料用用呗。你自己出门不带饵料吗？不是，我都钓了好久了，饵料都用没了。我自己就是那么一点了，不借，哎呀，别那么小气嘛，就一点点，一点点都不借，真不借？不借不借。那大家都别钓了。哎，算了算了，女人真不好惹啊，不钓了不钓了。刚刚那女朋友太凶了吧？哎，兄弟，你不钓了？哎，可不是嘛，饵料被他丢了，鱼被他盗了，还钓啥钓呀？哦，刚刚你要师傅饵料借给他，或许啊你的鱼还在。那你要走的话，我载你这一钓呗。关键是我自己也只剩那么一点了，不想借呀。哎，我这个位置啊，建议你是不要在我这里钓啊，都是小鱼。哎，那兄弟，那你先别说了，来，我这里有饵料，你用我这个饵料自己试两竿，看有没有大鱼。你这饵料能行吗？有条大鱼的饵料，你试两竿不就知道啦？啊，行，那我就来抛一竿试一下吧。哎，快看，有口了！啊，那是小口，估计又是小鱼。哎，快提呀！哎，不是小鱼啊！哇，劲儿这么大！看到没有，是条大鲤鱼。哎，不错不错。哎，这里面有大鱼啊！哎，有大鱼有大鱼钓，我再抛一竿啊，看看还能不能钓一条大鱼带回家。可以啊，那你再抛一竿。哎，行，钓啊，今天真是太感谢了，要不是遇到你啊，我晚上回家又得跪搓衣板了。哎，没事没事，大家都是钓鱼人，本就应该互相帮助嘛，对吧？哎，兄弟，来口了！哎，还真的来口的。哎，这是条小鱼啊！哎，什么小鱼啊？这是鲫鱼！哎，兄弟，鱼钓到了，位置刚刚给我了吧？哦，钓位置上跟你小事啊，但是你得告诉我你这是什么饵料啊，跟我这个一点都不一样啊！你给我就钓了2条大鱼。哦，这是我爷爷的爷爷留给我真的大鱼的饵料，你要感兴趣，来我直播间啊。